还有一句是想跟丈母娘说的，骑马，骑马，你不要再乱花钱了，好不好？这就是谐星的悲哀，只能道具说来就来，为了唱歌只能忍耐，平手思虑，心酸又无奈。你调戏我身体，尽管来，不抗拒。你想要我给你，你指定我随意。为什么不让我好好的当一个歌手？我知道谁是这些企划的幕后黑手，全身而退不可能，一定是我想太多。为了唱歌，不管什么惩罚我都忍受。我之前说错，你们不用这样设计我。健康辅导和调整，没有人在一起用。老了我，我的腰会痛。老了我，不如放过我。老了我，还要唱多久？老了我，我想叫车先走。太好了，只剩下气球。太好了，是真没错。一会儿嘛，没了，还有，还有啊，还有啊，没有啊，哎，这是加码的，像怎样，像怎样，彩排没有这段了啊，我跟你讲，这是送的，送的，那什么？但他是很重要的幕后推手啊，恐怖枪，臭袜子十秒，太高，哎呦，哎哎哎，太高了，来来来，戴头上，戴头上 ，Rock and Roll， 就超了。